从门阀到军阀。袁绍成为军阀是在他逃出洛阳的四个月后。四个月内发生的事情不少，刘协做了皇帝，董卓当了相国，并享有三项特权：拜见皇帝时可以不报姓名，上朝时可以不小步快走，上殿时可以不脱鞋子，不解佩剑，叫赞拜不明，入朝不趋，见履上殿。这可是当年萧何的待遇。可惜董卓不是萧何，做事也完全不讲礼义和章法。有人建议他重用天下名士以收众望，他照办了，还做得非常爽快。比如荀爽从一介平民升到三公之位便只用了93天，简直就是坐直升机。士为知己者用，士族们看见了一线希望，董卓自己大约也很得意。然而士族们很快就失望了，因为董卓同时又表现出野蛮暴力的一面。他竟然放纵士兵闯入民宅，抢劫财物，强奸妇女，滥杀无辜，而且只杀富不济贫，洛阳城内所有的豪门富户都成了他刀下的猪羊。诸如此类的罪行不可胜数，长此以往则国将不国。看来董卓的土匪本性根本就改不掉，跟他讲道理谈礼法更是对牛弹琴，唯一的办法就是灭了他。东郡太守陈茂挺身而出，他伪造了三公的文书，谎称皇帝和百官受董卓压迫无力自救，日夜盼望各地组织义兵共赴国难，拯救天下于倒悬。结果一呼百应。初平元年正月，后将军袁术、冀州牧韩馥、豫州刺史孔宙、兖州刺史刘岱、河内太守王匡、渤海太守袁绍、陈留太守张邈、东郡太守乔瑁、山阳太守袁仪、吉北相鲍信同时起兵组成联军，号称关东义军，指名道姓要讨伐国贼董卓。董卓的噩梦开始了。当然是噩梦，而且让董卓恼羞成怒，因为讨董联军中有不少将领是董卓提拔任命的，比如后将军袁术、冀州牧韩馥、豫州刺史孔宙、兖州刺史刘岱、陈留太守张邈、渤海太守袁绍等等，都是。袁绍也是董卓任命的吗？没错，袁绍逃出京城后，董卓原本是要追捕的，却被名士周弼和武琼劝阻。他们说袁绍只是不识大体，其实胸无大志，与其逼他狗急跳墙，不如让他感恩戴德。袁家可是四世三公，门生故吏遍天下呀。董卓信以为真，便任命袁绍为渤海太守。韩馥、孔宙、刘岱、张邈同样也是周弼和武琼建议任命的，所以这些人一起兵，董卓就觉得上当受骗，一气之下便把周弼和武琼杀了。如何对待士族，董卓已经完全没有了主张。虎口脱险的袁绍却被联军公推为盟主，成为反董力量的一面旗帜。也就从这天起，他由门阀变成了军阀。什么是门阀？什么是军阀？简单的说，阀就是江湖老大。成为阀，当然因为有权势和实力，能够把持某个领域，或在某些方面处于支配地位。军阀、财阀、学阀、党阀都是。不过最早的阀是门阀。实际上，阀的本意就是功劳和等级。古代仕宦人家的大门外，通常都有两根柱子，用来张贴他们家族的功绩和经历。其中标榜功绩的叫阀，在左边，标榜经历的叫钺，在右边，两根柱子合起来就叫阀钺。除了阀钺，还有门望和门第。门望就是名气声望，
门第就是贵贱等级。门望有高低，声望高的叫望族，门第也有高低，等级高的叫高门。门望、门第、伐越合起来就叫门伐。当然，只有望族和高门才能这么叫。那么，怎样才能成为望族和高门？读书做官，而且世代做官。换句话说，门阀就是世代为官的显贵人家。只不过这官必须是读书读来的，不能是买来的，也不能是打仗打来的。靠武力而成为豪强，那是军阀。很清楚，门阀就是世代显贵的家族，军阀就是拥兵自重的集团。门阀靠门第声望，军阀靠武装力量。门第声望是斗不过武装力量的，所以门阀也斗不过军阀。门阀遇到军阀，那可是秀才遇到兵，除非他同时是军阀。袁绍的时代便是如此。这并不奇怪，门阀成为阀是因为垄断仕途，军阀要成气候，则必须中央政府垮台。中央控制不了地方，豪强就称霸。文官治理不了国家，军阀就横行。这时差一点就成为统治阶级的士族，便只能交出统治权。大小门阀如袁绍者流，也只能去做军阀。这样的军阀当时很是不少，其中既有朝廷派到各地的州牧、刺史、太守，也有被称为豪霸和豪帅的土豪劣绅。他们有的在地方上称雄称霸，有的建立起自己的私人武装，有的利用官职实施割据。比如袁绍和袁术就是门阀兼军阀，刘表和刘焉则是宗室兼军阀。袁术字公路，是袁绍的弟弟，司空袁逢的儿子，当然是门阀。刘表字景升，刘焉字君郎，都是鲁公王之后，当然是宗室。他们也都招兵买马，占地为王，当然是军阀。实际上，刘表和刘焉也都是州牧。刘表是荆州牧，刘焉是益州牧。朝廷把他们派到这两个地方，原本是希望保卫中央的，结果却被他们经营成了独立王国。关东联军中的各路诸侯也如此，他们的起兵名为讨董卓，实为抢地盘，因此加盟以后，或明哲保身，畏首畏尾，或醉生梦死，得过且过，或心怀鬼胎，浑水摸鱼，或争权夺利，自相残杀，没有一个当真救国。比如冀州牧韩馥，韩馥本是袁家的门生故吏，因此袁绍逃出京城就直奔冀州，然而韩馥却派了兵去监视，害得袁绍动弹不得，直到关东联军成立，袁绍才得以行动。其实韩馥对于是否参加联军也举棋不定。东郡太守乔瑁假借三公名义的书信传道时，韩馥居然问部下，我们是应该帮袁绍还是应该帮董卓？谋士刘子慧说，我们兴兵卫国，讲什么袁绍董卓？弄得韩馥面红耳赤。这样的货色怎么会去打董卓？其他人也不会。结果是什么呢？是那边西北军还在肆虐，这边关东军已经火并。先是兖州刺史刘岱杀了东郡太守乔瑁，后是渤海太守袁绍干掉了冀州牧韩馥，然后再是袁绍和袁术互相拆台。袁术的做法是联络北方的公孙瓒钳制袁绍，袁绍的办法则是联络南方的刘表对付袁术，双方都使用了远交近攻的策略，而他们居然还是兄弟。这一下子，原本就动荡不安的帝国变得更加动荡，门阀的天下也变成了军阀的天下。董卓，这个其实并不想当军阀的军阀，让很多人成了军阀。国难当头，民不聊生，
被民脂民膏养肥的那帮家伙却还在鹬蚌相争，这实在让人看不下去。于是有一个人终于站了起来，决心以一己之力担负起天下的兴亡，高举一旗讨伐董卓，匡复汉室。我们知道，他就是曹操。